嗨，这是我的语音盲盒，你第一个打开的是我吗？祝你天天开心，不止今天。你不要来我的世界，让我去你的世界。答应我，一定要实现你的梦想，一直往前冲，不要回头。我不允许你有任何意外。容某纵使有千般谋略，在你面前，也只剩下一颗赤诚之心而已。我现在只希望，让我能多陪你待一会儿。以后啊，你想吃什么就吃什么，想买什么就买什么。所幸，我还能再护你一次。过去无可挽回，未来可以改变。